2020年八月，王心凌的买 Cindy 发居然接上了黄子佼的节目。主持人说：“你一直来还是挺……”王心凌有些迟疑之后表示的同意。可能很多不那么关心他经历的路人，的确觉得他的星途是被上天眷顾，但其实这么想就完全错了。这期视频想留到他经历过的那和差点把他事业断送的整整波折。很多朋友可能是最近或者是一直以来不太关注，最近被召唤起了青春记忆。我希望有这个让更多人了解那些王心凌本人轻描淡写却值得我们去心疼和喜欢他的故事。到现在，很多人认为王心凌是出道的，但实际上并非如此。作为爱回于乐坛推出的第一位艺人，王心凌的出道的确配置不管是远赴日本的训练还是首张专辑比电子词曲对新人来说不可谓不豪华，但爱回的形象定位却出现了灰姑娘倔强坚强的加上热舞的风格，其实并不适合当时的她。首张专辑销量是一个现在看起来很不错的，在那个华语乐坛出神之战的这个数字实在是算上，以至于王心凌自己她也有了回去继续读书的，但相比于成绩都不亮，这张专辑还惹来了坐在她身上十几年来的桑抄袭蔡依林。原来是少男出道定位通常是无，甚至长相也被很多人说相似。直到近几年，不管是喜欢找啥子、对舆论媒体、新宠物不相上下的，依然在拿左一个抄袭去采，并且不属于爱回的日本本。王心凌也是爱回照片打造的。您在本章上第三出塔，当你拍摄时被王兴龙找取了定位。事实证明 ，PK 制服就像是新，只要一穿上，战斗力就可以称几何倍数增加。正如各位看到爱你的 MV 那是内地歌迷对我们心灵特殊的印象。我所在的第二张专辑 CD 台湾狂卖200,000，全亚洲则是120,000。这是穿着女化妆生政府的偶像第一次大规模进入华人观众。事实证明，这个在东亚身上试了无数次的法子依然有效。而时间是两岸三地换了一茬又一茬，最适合揭开制服的还得是王心凌。其实作为王心凌的路人，一直以来我对爱回的感情很复杂，一方面的确是爱回让他暴走。和另一方面，爱回在他的巅峰却丝毫看不出对他的爱护与珍惜。后来王心凌在访谈里，当时唱片和拍戏的让他那几年每天的复眠时间只有2到5小时。他巅峰2005年沈阳2005星被他鲜血能看出他是真的受到了皮包，当时只有70斤，不仅是对他身体上也是形象上的。 CD Loves You 之后的第三张专辑爱回更进一步，紧接着 Honey 之后的第二波主打，甚至已经开始变得有些爱回是希望趁热的。王心凌的事业更上一层楼，还是这公司指着你钱呢？这种低幼型的打造和过渡，以及后来都能看出来爱回是真指认钱，而这种形象也造成了后伴随王心凌整个事业最大的问题。说实话，这个问题聊起来实在是有点，所有人都聊王心凌就一定要聊转型两个字。的确他在爱回后就尝试过可爱的形象中加一点，发现还是甜心教主的风格更就收起性感继续可爱甜美。后来的金牌大方和环球，这种问题一直在往复循环。印象最深的是年发行的时候，好不容易在金牌大方积累的一夜之间又回来了，这首歌吧又是王心凌自己写，在说什么怒气不争，在我敢要敢不要，王心凌终于彻底转型，被我一帮人说还是喜欢以前的怀念甜心教主，所以他转型也被骂，不转型也被骂。其实我一直奇怪的一点，为什么整个社会都逼迫少女去成长，逼迫他们去变得或者拥有母亲的思想，一直做少女凭什么不语，却还是可以装年轻，把自己扮成是少年的男人。男人至死是少年，传承人过了5岁不就要被一堆人刻薄的嘲笑，而不管是还是韩国一代二代团的风却又都可以继续把自己扮成20出头的年轻，别无二致的模样。所以王心凌这次我最开心的，他说自己到80岁也要做田径男，他想开了，自己就是喜欢自己的甜蜜风，而大众观念也开始接受了，对于偶像不应该被年龄限制，甚至很多00后的男生都真的是很让人开心和感动。但那些年的乐坛却不怎么想啊，因为少女偶像的定位，金曲奖始终不曾认可国王经理，但是一直到 Cindy Loves the Sin 的2000依然带着偏见去对待这张质量非常高的，王心凌的乐坛地位呢也一直受限于此，却并没有聊清楚他的。这里就来仔细科普下了，王心凌的经纪约给到了大声，而经纪约呢包含了唱片和戏剧合约，唱片约是刚刚说的爱回，戏剧则是乔杰。其实乔杰利对王心凌作为当台湾乃至两岸三地最大的偶像，乔杰利和王心凌可以说是互相，我们印象王心凌的偶像剧代表作《天国的嫁衣》、《微笑帕萨》都是乔杰利，爱你这首歌里的男生也是乔杰利，当家男团5566的王，但可惜后来的乔杰利自这家偶像工厂大厦倾倒的速度比想象中要快，合约这边其实和乔杰利没有任何纠纷，来自于大声音乐和爱。现在我们说微笑帕萨，提取彩虹的微笑都是情怀和回忆，实际上这部电视剧的原声却是把如日中天的王心拖入谷底的开始。大山音乐把唱片发行交给反过来用低价把王心凌的续约给爱回，其实这是因为爱回这边承诺续约后用1亿新台币宣传新专辑，实际上爱回并没有做到。大山一看我这么便宜把一姐卖给你给我整这一，于是开始发通知说往心里
以要更换唱片公司。爱回这可以看怎么招人，先干脆也把王心凌重新当作局局。两家公司来回拉扯，倒霉的人却只有王心凌。承诺的演唱会只在马鞍西亚云顶开，专辑拖了一年半都没发此事，正处于巅峰时期，白白做事一年多的机会。而2006到2007的也是花月堂开始转型的时刻。虽然甜美这块蛋糕没人抢得过王心凌，可是在台湾的超星、大陆的超女崛起的时刻，两岸三地的年轻注意力其实已经陪欣欣走了很大很有为难的选择，在爱回和大声去纽约游泉，而一回到台湾他就得知治疗徐伟伦去世的噩耗。如果说这还只是属于两家公司，那在即将约满之前发行精选集 Red 又在王心凌签了下个境外大公司，在发行新专辑之前讲发了美丽的日子，这种出入所有作品大礼包，并且把质量很高的，因为是你轻微这种歌放在了这款戏。据说爱回对王心凌已经失去了最后，但最恶心人的是美丽的日子爱回招来了王心凌长相有些相似的女演员，并穿上了爱你 MV 里经典的 JK。 王心凌出了是个很重感情的，其实她一直有些女无言，她对公司的感情如此，导致被爱回和大声吃得死死的，而对人的感情也同样是 这所导致的结果就不只是所谓的雪藏这么简单。2010年，范志伟先是贴出和王心凌亲密，接着开始拿出夜话题攻击王心凌，又接着他得意洋洋自己恋爱期间殴打过，而地点是在机场和大街上。我不知道一个人是失心疯到什么才会在众面前宣扬自己殴打过一个女孩子。这还没完，范志伟王心凌17岁之前就有过的亲密，是给了华冈一校的同学，这个时候又有个男的出来，流星花园星河的扮演者欧定星，他就是华冈一校的那个同学。一次是给了范志伟，这段周围搞错了，范志伟在和欧定星拉扯又开始对王心凌说想抱抱他，臭不要脸。王心凌只要一就是被记者问及对此事的看法，但时至今日王心凌也没有拿证件失败过，没有说过范志伟一句话。后来靠着在甜心教主风格的年年年，王心凌终于把前期实现的负面影响消除，可绝于工作劳累。拍摄加油美乐期间，她患上了颌面部蜂窝，单靠打抗生素硬撑着拍完这部，让她的事业终于再次有起。当她的人生第一场台北小区的演唱会终于要开始，但当花又来了，她会拍到与男演员姚元浩，接着姚元浩与长跑八年的前女友隋唐，王心凌就背上了第三，被骂名不得已他开了发布会，后来的种种证据包括解放的说辞都证明王心凌当时没有撒谎，他的确没有介入他人的感情，但自始至终姚元浩都没有出来扛下责任，直到五个月后才发问澄清。再后来2012年，姚元浩和隋唐又和王心凌也复合，两个人公开了这段关系，但隋唐的一个访谈又重创了王心凌的事业。那时的隋唐正在出演台湾的大爆电视剧《犀利》，剧中他扮演的真恰好是个被丈夫和小三所害，舆论就嗨了，觉得隋唐戏如人生，提到了隋唐所有风景，骂名都给了王心凌。其实很简单，这就是一个渣男在两个女性之间反复横跳的故事。两个女性其实都是受害者，可隋唐却选择挥着他的美工刀刺向了同受害者王心凌，而王心凌的首次小因为这次事件之后的赞助商撤忘掉了王心凌的选择呢，是把他微博平衡剧大学中的演员全部只留下骂他自己他的渣男的像之前一样完全，甚至后来当王心凌在演大胆的把这段荒唐的恋爱热姚元浩依旧躲在直到2017年两个人亲密合照还有一次在网上泄露，被舆论指针抄袭，被逼迫着转型，对于咱奖项不认可，被公司的巅峰时间大开播的就可是被当作棋子，即将分别时都不能火炬还要被在坑里打，被初恋呢是最隐私的羞辱欺骗感情的伴侣，核弹级别的追尾事业大礼包，甚至和他同样是受害者也要再捅几下美工刀。他所遭受的磨难和挫折的确和他本身的性格特点分不开，他恋爱但性格里也有显而易见的挣扎的部分，可这些讲白了也只是弱点，真的必须要他用这么大的代价来承担，难道真的不给他狠狠反击的机会吗？王心凌没有反击，哪怕是和姚文浩的照片泄露，元芳表示一定会追究到底，王心凌也选择了撤诉。你看他真的性格就是这样，还好这个故事的结局不算差。从兄弟 Love 和姓李大棉的爆以及整张专辑的广受好到学院的成功，接到这次浪姐里的全面爆发，王心终于拿到了他早就该享有的，是老天爷同样看不下，还有另外一些人，顺手刚刚提到一些人合适的结局吧。大山音乐销声艾为中国烂泥扶不上墙，郭挺心被演艺圈退货，在微博到处蹭热度像个，但是机会就说他演过流星，有人爆刺始终都没有，最近的演艺圈是大陆的网剧和台湾的真人秀，所以他演完撒娇女人最好没有接拍过电影，在丈夫老家的屏东恒春镇生了三个孩子。最近的新闻是新冠疫次阳性，对了忘说了一个，范志伟后来出现了公众面前接受访谈，说自己豪车比周杰伦，他说自己过上了平静的生活，新闻里的他则便利店打工，王心凌自己不忍心收拾，命运都替他代劳，老天爷都看不惯替他收拾了，而王心凌自始至终也只有那八个三心好事莫问前程。
不管恋爱还是上班，不管对待好友还是事业，他一贯如此，被贡献的声名狼藉，被人家害得头破血流。他考虑的不是自己疼不疼，就像那次生病，他一直不恩将美乐的剧，更何去想抱歉，觉得是因为自己耽误了进度。直到他隐忍到老天爷都看不下，决定给这个女孩一些回馈，去收拾那些欺负他的人。他终于摆脱了转型的资本的压榨和小人的贡献，以及几个似乎总也不肯放过他的。而当所谓的女这些独立女性的人设备，我们才发现，原来那个二十始终在为我们梦幻与想象才是最值得珍惜的。我不想去推测这次他能爆红多久，只想说下次他开演唱会的时候，台下挥着荧光棒跟着合唱，一定有我。欢迎评论区留言，我是老金，下期再见。